好，那么刚才的话呢，我们提了一下，大家呢可以选择3种不同的方式呢进行 idea 的一个登录哈。这儿呢我们就选的是第3种方式了。那么在你选择完方式3呢，进行相关的这个操作之后呢，这块我们就出现这样的一个框了。这呢就是没有问题的了。那么也有的同学呢，在一开始呢去双击这个 idea 的时候呢，发现呢就闪退了，或者呢连闪都没闪，就默默的就结束了。这个是什么原因造成的呢？我在下边呢也提供了一个说明的文档。这个呢都是由于你之前安装过 idea 的其他的版本，当然呢一般都是较早的版本了。如果你装的版本比我这个发的版本还要新的话呢，建议呢你也可以就不用再装 2022.1 这个版本了，你就用新的就可以因为呢我们装它的目的呢是因为这个版本开始支持 JDK17，那之前的版本的话呢都不支持。OK， 好，那么你要装了之前的版本的话呢，在启动我们这个新的 2022.1 这个版本就启动不了了。主要原因呢，是因为它在相关的这个路径下呢，打开这个配置文件会有相关的一个设置，这个设置呢就自动的给你拿过来了。而这个设置呢是什么呀？就是因为你之前的版本呢做过这样的操作，是吧？所以呢，就是导致呢在新的版本当中，为什么说就默认有了呢？因为 idea 呢它比较智能，它把你之前版本当中一些配置直接呢就拿过来了，但是呢，新的版本呢根本用不了，所以这块呢就报错了。你需要做的呢就是把它删掉就可以了。然后按照我们上面的这种方式呢进行一个登录就行。好，那么这个刚才已经说了哈，我们针对于旗舰版这个做了一个相关的操作，这时候呢我们就出现这样的一个界面了。这里边的话呢，我们需要做的事呢就是创建一个新的工程，创建一个新的工程。那么咱们从这个第4章也好，或者叫第5章开始也好，整个后续的章节一直到第18章，我们都放在一个工程下，就类似于呢咱们前几天写的代码。打开这个地盘，这个位置一样。这儿呢，咱们叫 Java Code， 里边呢就是一个一个的这个章节。那这里边这个 Java Code 呢，就可以理解成是一个工程。好，那这块呢，我们就把它呢，这个新建一个啊。好，这块我点一个新建，新建这块呢，自然而然我们就要起一个名字了。这个名字的话呢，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情况呢去命名。我这里呢就命名为叫 Java SE 的 Code，Java 基础的相关的代码。存放的位置呢？大家呢也根据自己的情况呢去做一个选择。那这个路径的话呢，肯定还是不要包含中文的。那习惯上呢，我的代码呢都放到了 code 里边了。这是咱们教学相关的哈，我就放到这个 teach 这个下边了。好，我点一下 OK。那在这个下边的话呢，就有相关的我们这样的一个文件目录。OK 行。然后呢，下边呢就是我们使用的语言呢是 Java 语言IntelliJ 相应的这个 build 构建方式。然后 JDK 呢，咱们用的是17，没有问题。下边这个位置呢，你要愿意看呢，你就把它打开看一下也行。这里边就指明了我们刚才这个工程是放在相应的这个目录下的，看一眼就可以了。好，这时候我们点一个叫 Create。好，那么接下来的话呢，这时候呢就整个呈现给我们的就是 idea 的一个操作的窗口界面了。大家的话呢，都是这样的一个界面，默认的是一个深色的，全都是英文版的。先说一句，我们有中文的插件。而且呢，非常方便的可以下载插件，然后呢，把它做一个所有的这个相应的英文的一个翻译。但是大家不要这样去做啊，倒不是说呢，这个用中文的话呢，插件它会有很多的 bug， 基本上没有什么 bug 啊。因为呢，还是我们习惯性的话呢，还是用这个英文的哈。说我就喜欢用中文的是吧？这个我们后边呢，针对 idea， 比如说你使用的时候呢，比如说我想做什么样的操作去哪儿找呢？可能你去百度了。或者你看的相关的一些这个官方一些文档了，人家给的那些说明，虽然都是中国人写的大家呢都是用的英文的给你写的，说在哪个里边找哪一个，如果你一直用中文的话呢，其实这个你还不太好找。当然，也有同学说呢，说我就先用中文的，我后边呢我再换成英文的，那你为什么现在不就直接用英文的呢？对吧？你用了中文再换成英文，还得是从头开始啊。那所以我们就直接用英文的这个版本啊。好。那么我们进来以后的话呢，这儿呢就是咱们刚才创建的这个所谓的工程。一个工程呢可以理解成就是在企业开发当中就是你的一个大的项目。好，那么这个项目下边的话呢，你看有相关的一些这个文件目录这个位置呢就指明打开咱们使用的是 JDK17 这样的一个相应的API 库了然后在这个 SRC 下呢没有任何东西，这个 SRC 对就是我们的源码。我们呢可以先简单的写一个 Hello World 在 SRC 下呢，我右键
可以呢去 new，new 的话呢，咱们就简单一点，我就直接 new 一个 class， 这个位置呢就写一个 hello world， 就这样。行，那我们创建的是个 class， 默认的就 class， 直接你回车一下就行。这呢就出来了，就在我们 src 下呢对应的这样的一个，这是一个文件啊，我们看到呢这就相当于是一个类了。然后呢紧跟着啊，我们在这个位置咱们就可以写一个 make 方法了。这个 make 方法呢在 idea 当中啊，它其实有相关的一些模板或者叫快捷键也行哈，泛泛的说就叫快捷键了。你就写个 make， 然后呢一回车，它就出来了。然后呢你想写个 hello world 啊，直接呢叫 s out 一下啊，一回车，这里边呢来一个hello world。这样呢就可以了。你也可以这样写啊，你比如我上来了，我就先想写一个 hello world， 写个 hello 吧，把这个字符串写好了，然后点 s out 一下也能出来，非常的方便啊。然后呢，写完好这个程序以后呢，我们需要编译和运行，那我们就不需要呢像原来在命令行那样复杂的去一点点去敲了啊。那通过前几天的学习呢，我们就知道呢 Java 的程序一定得先编译后运行的啊。对于 Java 虚拟来讲呢，它识别的就是字节码文件，就是我们编译以后的那个文件了。在咱们真正以后开发的过程当中啊，这个事儿的话呢，其实你就不用细节去考虑了。写好以后，直接这个位置就有一个运行的一个按键，或者你点右键这块也有一个运行的按键，这个都行哈。我一点击啊，一 run，这个时候呢，就针对我们当前这样的一个代码，它进行一个编译啊，进行一个构建了。然后呢，在我们这个 run 这个位置呢，就把我们现在的这个，控制台上原来显示的信息就显示到我们 idea 里边这个控制台了。这儿呢就相当于我们写了一个最简单的一个叫hello world。这儿呢就是整个我们基本的关于 idea 的安装和一个最简单的一个使用呢，就告一段落。这个完了以后呢，下边我们要做的事儿呢，就是对照着我们这个课件啊，下边我们要看的就是这个第4项和第5项。这2项的话呢，里边有很多的设置是需要大家呢来做一做的。首先的话呢，我们来看一看这个 JDK 的相关的设置。第4项啊，这个第4项呢，想给大家说明的是什么问题啊？来看一下，在我们整个这个界面当中有个 file 点开以后，有2个非常重要的操作，一个呢叫 project structure， 就整个我们项目的一个架构啊。另外一个呢就是设置，这个呢就是我们想给大家说的第4项，这个呢说的是第5项。先看这个 project structure， 点开以后，这块呢呈现给我们的有一些信息。首先的话呢，我们看一看左侧，这有一个叫 SDKs， 这个位置呢呈现出来就是咱们当前这个系统当中有的这个 SDK，这个 SDK 呢是17，咱们不是刚才用的也是17嘛？这儿呢就是我这个17呢，在我的自己的硬盘当中的一个路径。然后这儿呢就是它起了个名啊，这个名你要觉得不好的话呢，你可以把这个全称呢给它写上 17.0.2，这个我们来一个应用，这个名呢你看就换成它了哈。咱们自己电脑上呢不是最初装过 JDK 17，也装过 JDK 8嘛？在这个位置呢，大家你也可以呢去添加的方式add SDK， 把你自己本地上的其他的 JDK 呢也给它添加设置过来什么意思？你比如说咱自己呢还装过8。我这块呢就找我自己8，装在哪儿了？装在我这个目录下，有一个 JDK，你看这边有一个8嘛，注意这个是 JDK 啊，这是GRE 了，选它，然后点一下 OK。这个时候呢，我把这个路径呢也给它保留一下，就这样的了。好，我点一个 Apply， 没问题啊。相当于这里边呢，我就引入了2个 JDK。那引入2个有什么作用呢？这个你看回过来，这已经说完这个事儿了啊。然后在 Project 这块呢。这呢就咱们刚才呢这个进来的时候创建的当前工程的名称，这个名称创建好以后呢，建议大家就不要修改了。下边呢就是指明咱们的 SDK 那么默认呢就是 17.0.2，你往下一点，你会发现呢，刚才我们配置过 1.8， 所以呢我们可以非常容易的你说我这个项目呢是 JDK 基于 JDK 17的我想切换成 JDK 8，你只需要在这个位置上给它点一下，切换成 JDK 8就可以了。非常的容易。咱们前面的话呢，不是还配过 pass 环境变量吗？那个配完以后的话呢，咱们在这个命令行窗口这块我执行 Java C 执行 Java， 它使用的就是你 pass 环境变量里边谁在哪个版本在前边，它就用的是哪个版本了。但是在我们这个 idea 当中就不是这样了就是你配的是哪一个，我们就用哪一个。那这块咱们你这改成8，那我们所有的代码呢都是基于 JDK 1.8的了。
你要是用17呢，我们都是基于 JDK 17的。这个呢就是我们对应的这个 SDK。你看啊，如果我这块我选了一下这8，我点一下这个 Apply，做这个应用啊，然后呢点上 OK，大家你看我这块呢是不是就变成 1.8了？对的，刚才我们不是17的吗？就切换了我再回过来，咱们再修改一下，我再换成17的，做一个 Apply，这不是又变成17了吗？就这样啊。好，那么我们基于 JDK 17的情况下，多说一句啊，你看有同学说，这不是 SDK 吗？怎么叫 JDK 呢？这个 SDK 其实呢就叫 Software Development Kit， 叫软件开发工具包啊。你也可以呢，我们就叫 Java SDK 是吧？简称呢叫做 JDK， 你也可以这样呢去理解啊。好，然后呢下边一个呢叫语言的一个 level， 比如说呢咱们现在呢是装的 JDK 17这样的一个 SDK， 但是呢我们在代码层面呢可以限制它的语言的一个 level， 什么意思？比如说我这块我选的是个8。那么我们在整个这个代码当中，我就不能够去使用8以上的新特性，就相当于你虽然装的是17，但是它已经给你锁住了，是吧？7以上的8以上的新特性呢，你不要用，这就是说我们这样的一个特征，通过这块呢做一个识别，这叫语言的一个 level 啊，那么咱们是2022.1这个版本，所以你是能够看到这个17这样的一些情况的。如果呢你要是之前的版本的话呢，你往下拉，你可能看不到我们说的这个 JDK 17了就啊。行，那咱们用的是17，那不妨我这块就显示的是17得了。好，这呢就我们说的这叫 project， 这个呢叫 IDK。另外呢再说一个，就是下边这个叫做 compiler output。咱们知道呢 Java 程序叫做源码，它呢需要经过编译再去做运行。那么咱们刚才在这块呢直接右键的方式去 run， 或者点这个方式去 run， 它就直接呢出来一个结果。那你注意，它肯定也得先编译后运行。那么编译以后生成的叫字节码文件，这个文件放在哪儿了呢？刚才这个位置呢说的就是这个事儿，这就是编译以后的这个文件存放的一个位置。默认呢就是在咱们当前这个工程下的一个 alt 文件目录下。有的同学呢可能进来以后呢，这个位置呢，比如说没有显示，或者说一不小心你给整错了，整成个空的了，一编译它就老给你弹窗，说你这个 alt 目录没指定，你就找到这块呢，你把它指定一下。建议呢就放在当前工程的这个 alt 目录下。好，那因为呢这个程序我们运行过，肯定呢是编译过的，在这个 alt 下边点开，这边就有我们当前这个工程，下边呢这个 hello world， 这就是咱们的字节码文件。但是你感觉长得不太像哈，你这样来看，我右键，它这有一个呢叫 open in explorer， 就打开我们物理磁盘文件上，它到底是在哪儿呢？这个就打开了，这边就在我们这个路径下，从这儿来看呢，它就是一个字节码文件。但是呢，你要是在我们这个 idea 当中呢，你双击一下，点一下这个接受哈，你发现呢，它竟然把这个文件给打开了，而且你还能看得懂，是吧？这是因为它做了一个decompiled，就是反编译，反编译以后呢，对应的这个文件呢，它给我们呈现出来就是长这个样子的。虽然说你能看得懂，但是一般情况下呢，我们也不会点开看它的。直接呢，我们平时还是看咱们写的这个源码就可以了。OK 行，这呢就我们要给大家强调的是这样的一个结构。行，这呢就我们说的对应的我们课件里边的第4项。那么接下来的话呢，我们来看一看 IDEA 相关的这个设置呢都有哪些。IDEA 呢，我们提到说它呢有2大优势，第一个呢就是功能强大集成了很多的插件包括呢我们使用的一些框架呢都非常方便的可以集成过来。第二个的话呢，官方里边说的叫符合人体工程学说白了就是它的设置呢是比较人性化的那默认的话呢，它已经做了相关的设置了，但这里边呢，这个由于这个我这块呢常年使用 IDEA， 然后呢有很多人性化的设置呢，它可能一开始的时候没有的或者说呢默认的它没有去这个提供我们这里边可以通过一些勾选的方式呢把它添加进来，体验呢会更好一些。那整个这个设置的话呢，我们是在这个 settings 这里边做这个设置。做这个设置之前呢，有一个小的一个点呢，建议大家也可以去勾选一下，就在这个 view 下边呢，它不是有一个叫 appearance 然后这边有一个叫 toolbar 点一下，这块呢会又多出来我们这样的一些工具比如说这块刷新保存。其实这个保存的话呢，没有什么用咱们 IDEA 呢当中，你在写代码的时候呢，写着，它自动的就会给我们去做保存了。不像我们在 IDEA Plus 里边，你要没保存，突然呢，比如断电了，这个文件呢就数据丢失了。IDEA 呢实际上是实时保存的但是呢，它也给你提供了这个按键，
就是万一呢，它这块要是软件卡死的，你可以手动的去点一下啊，或者呢也给一些强迫症患者，老是想自己点一下，那就给你一个按钮让你点一下，是吧？然后另外这个刷新的话呢，有的时候我们这块呢文件做了一些更新，如果没有及时显示出来，你自己点上刷新就好了。通常的话呢，它也是实时刷新的。OK 啊，好，这呢是第一个小的一个操作，就在 View 这块呢，我们去做的一个添加。然后其他的这个操作的话呢，我们都是可以在这个 Settings 里边呢去实现的。点开这个 Settings 以后呢，这里边我们会看到它有一系列这个下拉框这呢叫外观和行为，这呢叫快捷键，这个呢叫编辑器，这个呢就是相关的插件版本控制，构建、执行和部署，语言呢和框架，工具，一些高级的设置，这样的一些选项。那么接下来，我们就相当于看看这里边都有哪些操作我们是可以做的我这块呢这样把它呢稍微的缩小一点，咱们呢就往这边呢放一放，稍微的看看都有哪些。OK， 第一个呢这个操作我们已经做了，那接下来我们来看看这块首先呢这有个叫默认启动项的默认启动项目的一个配置，在 Appearance 这块有个 System Settings 这里边有这样一个勾那就相当于是在我们这里边呢点开 System Settings 这块有个勾，默认的这个勾呢它是勾选的状态这个大家呢根据自己的情况选择就可以了。你看，如果我把这个勾呢给去掉了，我点一下 OK， 现在呢我把 idea 呢就给它关掉了，然后呢我这块呢再去双击重启。那么接下来呢呈现给我们的就是这样比如说呢我们可以在自己的电脑当中创建多个工程，然后呢你这块呢也开过相关的一些工程，那么每次你启动 idea 的时候呢，它会提示你说你想开哪一个工程呢因为咱们不是就开了一个工程嘛，如果你要有多个的话呢，它就都罗列到这儿了，根据你选择，你说我要开哪一个就是我们刚才把这个勾呢给它相当于去掉了，是吧？如果你要是没有去掉，你看我这块我再双击进来进来以后的话呢，我们再找到刚才这样的一个位置，像这个呢我们就不让它每次去显示了关闭掉就行。好，现在呢你注意我把这个勾呢给它勾上了，点一下 OK， 你看我这时候再关掉。此时的话呢，你看我们再双击，它就呢不会弹出刚才那个让你选择哪一个工程的这样一个选项了，而是呢直接呢就呈现给我们最近关闭的这样的一个工程。这呢就根据大家个人的情况你去选择就可以了。建议呢你就默认就行这呢是我们说的这个事儿。下一个的话呢叫取消自动的一个更新，在我们 System Settings 这里边呢，它有一个 Update 还是点开我们这个设置。在这儿它的里边有一个叫 Updates， 它呢会检查一下，说当前我们这个 idea 版本呢，如果要是有更新的话呢，我是不是要给你检查一个更新？包括呢我们可以装很多的插件第三方的说插件要是有更新的话呢，我要不要给你做一些提示提示你做更新？这个呢通常我建议呢就是你把这个版本的一个更新呢就去掉了，这个插件的更新呢可以给它勾着，点一个 Apply 应用就可以了。这儿呢就是我们说的它。接下来我们来选择这个主题，主题呢就直接在我们这个 Appearance 这块默认呢它就是一个深色的，这很多同学呢也喜欢用这个深色的，我觉得也挺好的护眼是吧？当然这个授课的话呢，大家可能看我的这个屏幕呢就会有点辛苦了，所以呢我就改成是这个亮色的了，有人说不辛苦是吧？我这还是用亮色的稍微来讲这个能大家看着不那么费劲了。好，我点上这个 OK。这儿呢就做了一个调整，就比较亮了好，然后呢在这个 Appearance 这块呢还可以呢去设置整个我们相关的这些任务栏的字体的一个大小，包括字体是什么都可以设置，这个建议呢就不改了。这是一个另外呢在我们这个 Appearance 这块点开它后边这块呢有一个在这儿Background Image， 是一般的我都不设置但是我发现很多同学都爱设置，那咱也可以整一个是吧？就是老师写代码感觉还挺累的是吧？这个可以整个背景背景的话呢有时候还经常爱用一些美女是吧？美女我也有壁纸是吧？这个挑一个啥的是吧？然后这块呢比如说打开从哪找？这个我就找一下我自己的这个F 盘这个图片有这个壁纸，是哪个来着？随便一个，是我昨天特意下的找一个 E 是吧？找一个 E，
好，这块呢点 OK 就可以了。然后下边这个呢来设置这个不透明度的啊，这个咱们设置比如说叫平铺吧，点一下这个 OK，点上 OK，是这样的，是吧？写写代码然后看一看，是吧？像一般的话我都通常都不用人物的这个背景，你看我这个桌面我都比较肃静，是吧？因为经常写代码的时候呢，突然要找个东西一收起来，看到一个美女忘了要干啥了，是吧？心跳加快了，是吧？行，这个你要愿意设置你就设置，我就不整了哈。回过来，这个呢你把它选中一下，这个有 clear and close 是吧？这个取消了啊，行 OK 一下，这就没有了。行，这呢是一个，接着，下边啊说编辑器的一个主题，编辑这个主题的话呢是 editor， 这有一个叫 color scheme， 找到，下边有一个 editor， 有一个叫 color scheme， 就它。这块的话呢，你看我们可以选择哈，比如我选的这个叫它，这就是个深色的呗。这个深色的话呢，我点一下这个 apply，注意这块你别点 yes 啊，你要一点 yes 的话呢，就是整个就都变成这个深色了，我就点个 no， 它就光这块变了。就是你说我这块我想是亮的，这块想是深色的，那你就这样，感觉也怪怪的，是吧？我就还是都用这个亮色的了啊。apply 好，这是我们说的这个设置。下边这块呢有一个字体的大小的一个设置，在 General 这块呢有一个这样的一个勾说呢你可以选择按住 Ctrl 键以后呢，通过鼠标的滚轮来调整字体的大小。General 这块点一下，把这个勾呢给它勾上。你看我们点 OK，这时候你看我按住键盘的 Ctrl 键我滚我这个鼠标的滚轮，这不就挺方便吗？调整这个字体的一个大小，这呢就是这样的一个设置。好，大家呢就可以把这个选项呢给它勾选上啊。然后呢，更详细的字体和颜色的设置呢，就在我们这个 Color Scheme 这里边。比如说这里边有个叫 Color Scheme Font 在我们这里边Color Scheme Font，在这个下边呢可以去设置咱们字体的一个大小这个设置的话呢，就是我们回头呢再去创建一个新的文件。你像我们刚才这块呢，通过滚轮呢把它调大了，但是你要再创建新的文件的话呢，默认可能还是比较小。默认的就是这个字体的大小。你说我希望呢，每次给我创建文件，这个字体呢都稍微的大一点，你可以呢就在我们 Editor Color Scheme 下边这个选项，你把这个字体的大小调的大一点。比如我这块呢就调成16了。好，调成16以后呢，我这块再点一下这个 OK。那么下边我们 Hello，这个 src 下呢，我再去写一个 Java 文件比如我就写成一个Hello 了哈。你看这时候呢，它这个字体呢就稍微的大一些没方法。这儿呢我们就写一个，比如说hello，这儿呢就刚才设置的这个字体的大小，就是刚才这样的一个位置。好，这就可以了啊。好，再往下的话呢，这里边涉及到一个注释的字体的一个颜色。其实默认的话呢，大家也不用刻意的去改哈。你比如我们这个 Hello World 呢，咱们在上面可以写一个文档注释写一个多行注释。这个多行注释呢，其实也有快捷键 ，Ctrl Shift 加斜杠一回车就在这里边写。说呢，这是，这个我们叫多行注释，然后在这个位置呢，比如这个双斜线，说呢，这是这个单行注释。行，这个字体的颜色的话呢，它是一个灰色的，比较轻哈。就是我要授课的话呢，大家可能看着呢有点费劲，所以呢，我就想把这个字体的颜色呢给它改一改。大家呢你可改也可不改。这个改的话呢，是在这个 Color Scheme 里边一个 Language Defaults 在这个位置呢去修改。在这个Color Scheme 里边有一个叫 Language Defaults 然后呢，在这块呢有个叫注释，这就叫注释你看到这个英文是不是感觉很亲切然后点开以后，这个呢就是我们说的这个多行注释，这个呢就是单行注释，然后把它呢叫文档注释打开以后，这个 text 呢就是我们文档注释的内容。我们可以在这个位置呢改它的这个字体的一个颜色比如说我这块呢改成这个我经过多次测试我觉得这个颜色还挺好的。这个是啥呀？0A8040，好的。我呢就在这里边可以写0A8040这个呢叫 RGB。以后呢，大家接触前端的话呢，就知道整个呢，我们看到这些颜色呢，都可以通过 red、green 和 blue 3原色给它构成。这样然后我直接点一个回车，这儿呢就做了个调整。然后呢，关于这个多行注释呢，点开，它还挺人性化的我用过这个颜色呢，它就给我提示了。
好，然后呢，这是一个单行注释，哎，调一下，好，点一下 OK， 好，你看这时候呢，这个颜色呢就都变了。行，这个呢，大家根据自己的需要啊，你要想设置呢，你就调一下，这就过了。然后接下来叫显示行号与方法的一个分隔符。哎，咱们现在的话呢，哎，在程序当中就只写过一个 make 方法，以后呢，我们还会讲很多的方法啊。哎，那比如说我们这儿呢，先就整一个方法了，我就叫做这个 method。哎，这么着，那这两个方法之间呢，它也没有什么分隔啊。这个行号呢，默认已经有了啊。哎，我们可以呢给它做这样的设置，就加一个分隔，在 general 下边有一个叫 appearance。哎，在这个 general 下边有个叫 appearance， 默认的这个行号呢已经有显示的，下边这样就显示方法的分隔符。哎，我点上去这个勾啊，一 OK， 这就多一根线，有点无聊一样是吧？哎，就是看着好像更舒服一点似的啊。好，下一个这个需求就很重要了，说呢叫代码的智能提示功能。这个默认情况下的话呢，咱们说 Java 程序呢是区分大小写的，那么就意味着我们在写这个代码的时候呢，它也会有这样的一个情况。比如说哈，你看我写 string， 哎，我写完 string 的时候呢，这个我点儿，哎，这时候你看它能调出来很多的关于 string 的一些方法啊，包括呢咱们讲这个 math 啊，数学点儿，哎，咱们不是调过这个 random 这个方法吗？它都会给我们做这个提示。但是如果说你要写成个小写的 math 了，点儿，很遗憾，不给你提示啊，因为呢你这个 math 的写的不对啊，你得写成大写的 M 才行，是吧？啊，那么我们在平时开发当中呢，经常咱们可能说，我就想写个 string 哈，这块希望呢在忽略大小写的情况下呢，你也能够帮我们提示一下，哎，所以这个时候呢，我们就可以做这样的一个设置，我觉得呢是非常的方便的。哎，在我们这个 general 下边有一个叫 code completion， 把这个勾呢给它操作一下啊。这个 general 下边有一个叫 code completion， 哎，把这个呢给它去掉，是吧？哎，去掉以后呢，我们再 OK。这个时候你看，在我写一个 math， 你看是吧？点儿，哎，这不是 random 这就出来了吗？哎 ，string， 哎，我就写小写的 string， 点儿，哎，照样的也给我们提示，哎，所以这个呢就更方便一些啊，用不着你每次呢还得注意这个大小写了，哎，这个呢不受影响。你如果写成小写的点儿 random， 这个你一回车，它正常的这个 math 呢也就自动的给你变成大写了啊。行，这个呢是比较好的一个设置，把这个勾呢给它去掉。然后下边呢提到一个要自动导包的一个功能，哎，它是这样子的，咱们写这个 scanner 的时候呢，是不是都得是这样吗 ？scanner system 点 in， 哎，就写完了。写完以后的话呢，这块呢它就爆红了。注意，在我们这个 idea 当中啊，如果呢这块爆红了，这是一方面，其实你这块有问题。另外的话，你看这个右边啊，在右边这块呢，这个是橙色的，你不用管它，它可能是一个警告。比如这里边警告说你这个方法你定义了，你还没有使用啊。言外之意呢，就是你可以不定义啊。哎，这是一个警告，不用管警告。我们主要关注于这个红色的，如果有红色的话呢，通常我们编译就过不了。哎，编译就过不了。那这时候你要一编译的话呢，他就说我这个 scanner 呢不知道你是从哪儿来的，是吧？说白了就是我们没有导包嘛。那以前的时候呢，咱们得需要自己去导包，你需要呢写一个 import java 点 util 下的，你看还给我们提示了，是吧 ？scanner， 哎，这不就不报错了。这是咱们说这个以前啊。现在的话呢，稍微的好一点的就是你选中它以后，来一个 alt enter， 哎，一 alt enter 呢就自动的，你看这块给我们添加上了，还可以有更高级的。你看现在我要是把它给删掉之后，是不是照样还爆红，是吧？行，还有更高级的，这个呢就称为叫自动的有一个导包，哎，在哪儿呢？在我们这个 general 下边一个叫 auto import， 然后把这两个勾都给它勾上。哎 ，general 有一个auto import， 把这两个勾哎都勾上。这个呢就是实现一个导包，这呢是它做一个优化啊。好，我们点 OK。这时候大家看啊，我把它要删掉了，一删就出来了，一删就出来了。哎，它就是自动给我们就导了。那你比如说，我们再来一个哈，说 map， 就我就随便写的啊。哎，你有一个叫哈希 map， 写完了，哎，自动的你看就上去了。所以以后呢，哎，你再也不用担心导包的问题了。OK 啊，哎，但是有的时候呢，还得需要你稍微的操作一下。比如说啊，我这呢就随意的写一个，哎，先写成是个 now 了，说哎你这块你怎么不给我导呢？哎，这个原因呢是因为你看我 alt enter 一下，我们在两个包下
都有叫 date 这样的一个类，他就不清楚说，哎，我不知道你到底要用哪一个呀？哎，这个时候呢，需要我们自己手动指一下，比如说是它，我点一下，哎，这呢就上去了。所以这个呢叫做自动导包啊，非常的方便啊，这个人手必备是吧？哎，整一下啊。好，下边这个呢，你看我特意强调一下，说一定要改。咱们在这个命令行的时候呢，大家应该也遇到过这样的这个场景。当时咱们不是在这儿呢写了 Hello World 出现乱码了吗？哎，当时咱们不是说这个控制台呢，它默认的是用的这个叫 JPK 啊，然后呢，大家这个我们使用的这个编写的这个代码这个位置哈，这个咱们把它收起来。哎，稍微的多说一下这个事儿。代码的话呢，我是放在这个位置了，随便打开我们这个第3章吧。哎，随便打开一个.java 的原文件哈。哎，这个时候呢，你通过这个令存为的方式能够看到，这呢叫 ANSI。其实呢，在我们中文的操作系统下，它就是 JPK。哎，那么要想我们在这个命令行控制台这块呢不出现乱码，哎，大家呢都得是一个字符集才可以。好，那么真正的在企业级开发当中啊，咱们其实用的呀都不是 JPK。这个 JPK 的话呢，是咱们中文能够识别的一个字符集。那如果说呢，咱们在这个程序当中，你要写日文呐、韩文呐，这个就识别不了了。那么在世界范围内啊，我们通用的一个呢叫做 UTF-8，哎，这个字符集呢就把世界上我们常见的一些语言当中的字符啊，全部都涵盖在里边了，包括中文。所以呢，我们通常都用这样的一个字符集。好，那么这个时候呢，咱们就把它设置一下啊。这个设置的位置呢，写的也比较清楚，在 Editor 下边一个叫 File Encoding， 把它收起来。哎 ，File Encoding， 好，打开以后，这个位置啊 ，UTF-8没问题 ，JPK 改成 UTF-8，这个改成 UTF-8，哎，默认的这块呢叫 With No BOM 啊，这个呢就还用它就行了。哎，这块有一个选项，这个要不要选呢？哎，我们看它什么意思啊？说呢，它呢主要是用于转换这个 ASCII 码的显示原生内容，一般勾选一下。这个呢就涉及到我们后边呢会有一些配置文件，配置文件当中呢，如果你要有中文的话呢，哎，就让它也显示成中文的形式，就容易可读性高一点啊。你可以把它也勾上，做一个 apply。那么这个操作为什么说重要呢？因为我改了，如果你要是没改，就尴尬了。哎，我把我的代码，哎，咱们今天讲完课了，我发给你了，然后你一打开之后呢，在你那是乱码的，因为我是 UTF-8，你是 JPK， 这两个呢是不兼容的啊，所以呢，要想不出现乱码，大家呢都得是用一样的，哎，那么这儿呢我们就都用UTF-8啊，以后的话呢，我们还会啊，像咱们这个 Java 的同学呢，咱们第2阶段就要学这个 Java Web 了，是吧？哎，咱们大数据的话呢，直接就上 Linux 是吧？就开始学这个后台的东西了啊。这个我们要学 Java Web 的时候呢，就涉及到这个前端了。以后呢，我们在开发当中，前端跟后台的交互，后台呢跟数据库的交互，其实呢，只要涉及到数据传输了，都会有字符集的问题。所以呢，我们前前后后，哎，你发送一个请求到后台，后台呢去数据库当中去请求数据，后台数据库这块呢，哎，数据库这块发给后台，后台呢又响应给我们前端页面。前前后后的字符集我们都用 UTF-8或者叫 UTF-8都行啊，这是一个意思。哎，你要是啊出现乱码了，一定是字符集不一致了。OK， 行，这呢是一个修改。另外的话呢，关于控制台的字符集的一个显示，在 General 这块有一个 Console 啊，这也改一下啊，这呢我们把它也改成是这个 UTF-8，哎 apply， 哎应用一下就可以了。好，没有问题啊。这呢是我们说的第9项，然后第10项呢叫修改类头的文档注释的一个信息。哎，在我们这个 Editor 下边有个叫 File and Code Templates， 哎，这个是什么意思啊？这个我们先操作一下啊 ，File and Code Templates， 点它，点开以后的话呢，在这有一个叫 Include， 这个呢叫 File Header， 叫文件头。哎，默认呢，你看什么也没有啊，什么也没有。哎，那么我们平时在创建一个Java 文件的时候呢，你看目前也是啊，上面什么信息提示也没有，这个呢其实不是特别合规格啊。以后呢我们在写这个程序的时候呢，这个文件是谁写的，什么时候写的，这个类是干什么用的，我们都可以呢去填写一些相关的信息。哎，如果你要没有设置呢，默认呢就得你自己来写，比如说，哎，写个文档注释是吧？说呢这是啊一个。
比如hello 的测试类是吧？这是一个 hello 的测试类。然后呢，这块你自己还写个叫 author， 作者啊，比如说像我的话呢，我就用它来表示了。版本号这个1.0是吧？这个呢就完全你得自己呢去写了。说能不能自动的话呢去添加呢？包括什么时间是吧？这块呢我们就可以呢设置刚才这个叫文件头，在这儿呢去写啊。这个呢其实格式呢我给大家呢也都写了一个模板了，直接呢你把它呢 Ctrl+C 粘过来就行，放在这就行了。下边这块呢，这不是有相关的一些参数，它表示的是什么意思哈？比如说呢，这个参数呢表达的意思就是当前你这个文件当中啊，它对应的那个名称，就放到这儿了啊，也理解成了就是当前这个文件里边，一般呢我们创建文件的时候呢，这个类呢也就叫这个名了，所以你叫文件名也行，叫类名呢也可以。然后这个文件呢所在的包是在哪儿？包呢这个概念呢我们现在还没有讲是吧？这个你要不熟你先删了也行。这个呢是关于你当前这个类呢是干什么的，它的一个描述。这呢就是作者，这个呢是日期啊，这个是年月日，这个呢是时分秒，下边呢是你这个版本号啊，基本的一些信息就添加好了。好，这时候我们点一下 OK， 点 OK 完以后呢，它不会对我们已经生成的这个文件呢产生影响，你得再去创建哈。比如我们再来一个叫hello， 比如叫 China， 好，来一个回车。好，大家一看，这时候呢，它会把相应的这个信息呢都提示给我们。这里边你可以写说，这是一个测试程序是吧？就可以了。回头呢，我们在具体的项目当中，你这个类呢是什么？到时候呢加一个描述就可以了。这呢就非常清晰是谁写的，然后呢什么时间写的啊？这个你在粘的时候呢，这个位置你就别写了这个了，你就写你自己就行是吧？好，这呢是我们说的这样的一个文件头的设置。然后下边这块呢设计了一个叫自动做一个编译在我们这个 build execution 还有部署这里边有一个叫 compile， 这呢有两个把这个勾呢打上。这个呢在空闲的时候呢，它可以做自动的一个构建，可以提升我们运行时候的一个效率啊。好，回过来，把这个关掉，把这个打开，有一个 compile 把这个勾和这个勾给它勾上。你看这边写的说，当不运行的时候呢，我们会去工作自动的做项目的一个构建还可以并行的去做一些执行。OK， 这个呢建议呢大家做一个勾选。好，然后最后这个的话呢，其实不需要大家操作实际上呢是怕你操作了对，在我们这个 file 下边呢，它有一个叫省电模式你看我们点一下 OK， 在这往下走，这不有个省电模式吗？你要一不小心把它给勾选了，那么它这呢就进入一个低功耗的模式了，相关的一些代码提示等等就没有了这个呢就怕你一不小心给点了，所以这块呢这个说一下这个事儿。另外的话呢，就是如果这个 idea 呢你运行的时候呢，比如出现一个问题，你说我重启一下，重启的这个操作呢你用不着这样去关了，在 file 这块它有一个这个invalidate caches 是吧？点开，这呢实际上是可以做这个缓存的一个清除功能的。比如说你 idea 这块运行速度很慢了，我想把相关的缓存给清理掉，清理掉以后呢，实际上呢，它还需要呢重新的再去做一个必要的一些生成这个你可以包括程序，比如说出现这个错误信息了，我呢可以通过清除缓存的方式呢来尝试呢去修复这个问题。你去操作这儿，我们这儿呢就不需要清缓存，我就仅仅呢想做一个重启你就点一下这个按钮。这时候 idea 呢就做重启了这就是这样一个特征。好，那么通过刚才这样一个讲解的话呢，我们就把基本的通过 settings 这里边这个设置呢就说清楚了。然后后边这块呢，我们再说一个这提到一个叫取消双击 shift 搜索，这个呢其实挺烦人的。什么意思你看我们写代码的时候，这个事呢主要是因为咱们是非英文的环境，咱们要本身呢学的是英语的话呢，咱们写程序的时候，比如说public void static void 我写个没方法这样写完了，写完以后呢，比如我这块呢写输入语句，这个时候呢你得写汉字了，我们需要呢点一下这个 shift 那点完 shift 一会儿我需要点回来了，我就再得点上 shift， 有的时候一不小心呢点了2下这个就很烦人点2下的话呢，它自动的会调出这样的一个搜索，就是你可以搜索相关的一些类文件等等的情况，这是双击呢出来的其实呢我们按这个 Ctrl+N 的话呢，你看也能出来，
所以说呢，这个双击 Shift 呢就很恶心，就是它会影响我们编写代码。那怎么办呢？我们通常就把它给取消。怎么取消呢？也比较简单啊，在咱们当前这个版本当中啊，在设置最后的一项里边输入一个 double， 把这个勾呢，这个给它这个勾选上就可以了。就这个意思啊。找到这个 settings， 找到我们最后的这个advanced 的 settings， 这个呢你输入一个叫 double， 把这个勾呢给它勾上 ，OK 一下。好，这时候你看我再双击 Shift， 我已经点了，你看它就不出来了。如果你需要搜索的话呢，就 Ctrl N 就可以了。这个呢就是一些快捷键的使用，这个呢不着急，咱们慢慢的给大家呢去引入这些快捷键。OK 啊，那在接下来几天的开发当中啊，用到哪个快捷键呢？我会说一下，连着说上几天之后呢，咱们系统性的给大家呢把所有的快捷键常见的都讲一遍。那以后开发当中，大家也要习惯上去使用这些快捷键，能够增加咱们开发的一个效率的啊。好，那如果你要是使用之前这个版本去禁用双击 Shift 的这个操作呢，你就按我这个截图就行了。这儿呢我就不多说了。好，那么刚才呢咱们就把 IDEA 当中详细的一些设置呢就讲了，这些设置的一个修改，有助于提升咱们开发的一个效率啊，建议大家呢都可以做一个调整。这节呢咱们就先说到这儿。